挑战全球最大的影音串流平台网飞，美国的迪士尼公司宣布，全新串流平台将在11月12号推出，而且从本周开始线上推出长达三小时的马拉松预告，来热推一系列经典电影。迪士尼表示，从本周开始，首先会在线上推出一条长达三小时十七分钟的预告片段，内容介绍新串流平台 Disney Plus 当中各种不同的精彩节目，其中包括来自迪士尼频道高达7500集的电视剧、400多部电影以及上百部近期的迪士尼热门电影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最早期的影片甚至可以追溯到1937年的《白雪公主》与1961年最热门的《101忠狗》。除此之外，新串流平台 Disney Plus 还涵盖包含 Pixar、Marvel Studio 以及国家地理频道的各类节目。多套热门电视剧包含 The Falcon and the Winter Soldier、WandaVision、Loki 以及 Hawkeye。东森新闻团队在洛杉矶的采访报道。